老魏临死前要求抽根烟，说给他报仇。他在三营这个方向负的伤，满头是血。那么老的兵，69年兵，84年牺牲了。老战友，特别开朗性格，参加过79年作战，作战勇敢，立有战功。新式军帽先戴一个。喜欢喝酒。喝酒了，哥。今天多喝一点啊！好不好喝？先干为敬，哥。那时候我们都抽不着，今天抽。哎呀，他的不死多好啊！看，咱们可以在一起喝酒啊。
花儿啊，就不送给你了。你结过婚了，把它给我们没有结婚的兄弟，好不好？老魏，帽子还得还给我。这个要写给没有结过婚的兄弟。我们从27号晚上开始接近敌人时，就摔进石坑里去了。重机枪把后脑勺打开一条7公分长的口子，流很多血。爆炸后又命令他下去，他就不下去。他说战斗还没打，我不能下去，上了山了。你看他是重机枪手，要压制敌人火力，掩护无后坐力炮起立，打掉敌人火力点，步兵才能运动。这个时候枪架没有，油也用不上，那个地方太陡了，他就用2个手握住枪管，举过头顶，右手背贴在树杆上，让连长射击，压制敌人火力点。几十发子弹打过以后，这个2个手就烧焦了。贴在枪管上冒那个油烟滋滋的，他就忍住，一直把这一阵压制完了，无后坐力炮把敌人就摧毁了，才开始包扎手，继续前进。在一条土坎上，3个兵架枪压制敌人火力点，敌人一排火箭弹打过来，3个兵从坎上滚下来，这个时候枪还在上面，陈传勇又去抢这个枪，这个时候1个60炮弹打在树杈上空爆，1个弹片打得尖，一歪坐下去又坐响一颗地雷，就这么牺牲了。父母亲都是川西平原的果农啊，姑娘喜欢他，从来不会说，壮主永远都在窗户后面看，每次部队出去训练都要在门前集合。姑娘啊都要看，但不会说。陈传勇也不知道。说来也巧，我们完成进攻任务回来以后，要求我们营还住在原来房东家里，这就带来问题，有伤亡，老乡要关心啊。全营下了一道规定，如果老乡问着是负伤的人，就告诉老乡实话实说，负伤了，住院了。如果问到我们牺牲的同志，就说还在前面守阵地。战士不会撒谎，很容易被看出来。东家房东问了陈传勇、小陈，说在前面守阵地，眼睛都不敢抬起来，人家看出有问题，也不好多问。旁边的姑娘从来不吭一句话的，知道的。山区的姑娘很穷啊，边疆少数民族姑娘很穷啊，只有1块多钱带在身上，带了半袋子黄瓜就去找，所有能找到的野战医院、帐篷医院都找了，没有，最后才到这里来。76号牌子陈传勇倒在他的坟上，昏倒，醒过来以后撕心裂肺的哭，为什么？他喜欢他，但是这份爱情也不能再实现了，留给了后来的青年，留给了后方的青年，留给我们了。这是整个烈士陵园年龄最小的战士，他其实不是65年生的，67年生的，是一个火箭筒手，牺牲的位置是54号高地。战前的时候，军区司令员接见过他，接见他们这个排，他们做演习做得很漂亮，打掉了。我赶到他的身边的时候，他头部中弹，肩部中弹，伤口还在流着血，火箭筒是架着的，下巴壳杵在地上，2个眼睛是瞪着的。贾云可妈妈知道孩子牺牲以后，很短时间内头发全白了。这里头99.9%的人都没有儿女，但是我们的后代就是他们的后代。我相信我们这个民族生生不息，祖祖辈辈，英雄辈出。我们这些当兵的一定要用我们的脊梁扛起，永远的扛起我们共和国这张完整的版图。